呀，好凶啊！哎，别凶，别凶，别凶！哎呀啊！哎呀，这太凶了，这是我遇到最凶的猫。呀！摁住了，摁住了！我的天哪，这太凶了！这是我抓过最凶的小奶猫了啊！怪不得这么凶，原来是狸花猫，我不想要狸花猫，太可怕了！更可怕的还在后头呀，看到了没？钻这轮子！别问我为啥它钻到轮子里了，要问就是我黄油手了。你没出来，出来呀！出不来了，这咋整？这那个尾巴，我找我老公下来吧，实在是搞不定了，准备摇人。更麻烦的是，小猫趁我打电话期间钻车里面去了。2 hours later， 终于拽出来，跑到这车底里边去了。呀，我看我，衣服全脏了，趴里边，看这衣服成啥了，还叫。还把我老公给薅过来了，吓着他，吓着我了，可凶了，比哈哈菊还凶。可是这次你真行啊，你真能钻啊，真能钻呀，凶得很。别动，它咬人呢，看，给我挠的。最后还是我钻车底把小猫弄出来了。臭老公来了，假模假式的戴个手套，就光给我加油来着，看着就来气。呀，身上全是土。弄了好多屎，哇，屎吓出来了，累死我了，赶紧先送医院吧。没想到，呀，你看这凶的，这咋整？谁要？